大家好，欢迎您来到人生从此不一样，我是赵新平。今天我们请到的来宾是公共电视《沉睡的水下巨人》的制作人李景白，白叔。白叔你好。大家好，大家好，新平好。大家会觉得呢，为什么我会请他来到人生从此不一样啊？虽然现在您看到的白叔是电视节目制作人，那从事这个工作已经有大概20多年的时间了，对不对？今年满30。今年满30，满30年，非常资深了，所以大家叫他白叔。我今天也很高兴，终于有一个来宾，我可以称他为叔了啊。那但是呢，白叔最早以前他是研究卵巢癌细胞的博士生。对，我其实硕士论文是关于卵巢癌，那我大学念的是生物系，研究所念的是生化所，所以其实是标准的学非所用。后来我大概到硕士毕业之后，本来要出国念书之前，后来就转行，就转到节目制作这一块。嗯嗯，这个部分我们晚一点再来聊。这个就是我们要来谈为什么他的人生会因为什么事情而不一样啊？我们先来谈谈这一部《沉睡的水下巨人》，他讲的是台湾的海中沉船的故事。对，我觉得很好奇的是，你当初怎么会注意到沉船的这个议题？其实因为我本身潜水一段时间，那我开始做水下的节目其实是从水下30米开始，那已经8年前。那接着我又做了30米3年之后，我又做了这个决战水下伸展台，都是跟海洋有关系。那做这5年，我其实再加上过去的潜水，我发现其实台湾的海其实是有很大的问题。其实相较于其他国家的海，因为我去过很多国家去潜水嘛，那互相比较之下，你会发现台湾我们自己的海其实已经，我之前在金钟奖上讲过，我们的海已经住进这个加护病房，其实我们是有很大的问题，比如说过度渔捞的问题，这其实是很严重。那所以我又一直想要做一个关于海洋生态的事情，但是做节目人就是这样嘛，你希望你做节目很多人看，那怎么样会有人看？你如果说我今天要做一个珊瑚礁生态，就听起来就很无聊，对不对？好像有点普通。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那要用什么来讲生态、海洋生态？我会想到我其实潜水我很喜欢的一个主角就是沉船。那为什么会选沉船呢？因为沉船它不但是一个有趣的这个主题，你任何人听到就很多想象。对，同时它在海里面有个指标，就是说在一个荒野里面沉船就好像一栋房子。你在荒野里面你会想要住到房子里面，你不会想在荒野上面，因为可能会有天敌啊，会风吹日晒雨淋，对不对？那到海里面也是一样，通常也是这样，也是一样。通常在海里面呢，这些沉船大部分都是在沙地。那沙地上有一艘沉船，它就好像在旷野里面有一个房子，你一定会想住到里面，因为你不想要在外面有天敌，而且海里面有流，你也不想一天到晚在那边抗流。所以其实基本上如果这个区域有一艘沉船，那个沉船的生态应该是不错的。那如果连沉船的生态都不好，那我觉得这个地方的生态你跟我说它很好，只是沉船不好，我不太相信。所以它相对它有一些生态指标的意义。对，所以我才会选沉船来叙述台湾的海。一听到沉船两个字，我想大家心里面首先会觉得好像挺神秘的。对，那绝大多数的台湾人我相信对于沉船在台湾海洋里面的这个事实都不是很了解。那问题是台湾附近的这个海域当中沉船多吗？你觉得台湾的海域你自己主观想应该有多少？真的完全没有概念呢。随便想一个数字，你觉得算多的数字？30艘，400多艘啊？对，所以其实我们的海域里面有很多那个沉船，但沉船分成两种了，一种是所谓的意外沉船嘛 ，OK， 那一种是属于所谓我们的人工造礁，也就是鱼礁沉船，刻意把它沉下去的。那刻意沉下去，大部分都是渔船 ，OK， 比如说在基隆外海，在那个潮境外面那边，那边有一个区域。都是那个过去的拖网沉船，就是拖网的渔船，然后把渔业署把它买过来之后呢，然后把它存放在那边。那为什么他买这些拖网
渔船，因为拖网其实对海洋的生态的影响非常非常大，嗯，所以那时候为了要禁绝这个拖网对海洋的这个破坏，所以他就把这些拖网渔船都买过来，然后相对的把它沉到里面，所以本来在抓鱼的变成在护鱼的。哦，所以当时把这些沉船放到海里面主要的原因也就是让这些海中生物能够有像刚刚白叔你口中所说的有个房子有个庇护所这样的概念，对，像、哦、小鱼也有个地方躲，嗯哼哼，你不会没有地方躲，嗯，然后被大鱼吃掉，所以它会变成一个生态系，嗯哼，所以沉船是有鱼礁的功能，这就好像为什么大家说珊瑚礁的鱼类比较多，嗯，就是因为珊瑚礁也提供了类似躲藏的场所，哦，让鱼可以繁衍嘛，哦，它不是说珊瑚礁提供了食物，不是，食物其实在鱼类它有很多的食物来源，比如浮游生物啊这一些，嗯嗯嗯，但珊瑚礁其实真正是提供一个场地，嗯，一个场所让你可以去庇护你的小鱼，嗯，对对，所以其实沉船有类似的这个效果，嗯，那台湾的这个周遭海域400多艘沉船，你怎么选择你的标的去拍摄呢？对，其实我们第一个当然我在拍摄的时候，我不希望只有拍摄一个海域，嗯，所以我希望拍摄不同的海域，嗯，比如说从北、西、南、东，嗯，我希望都有不同的海域。嗯，这第一个我选择海那个海域的沉船，嗯，那第二个我选择会比较大型的沉船，嗯，因为这样拍起来比较好看，比较壮观，嗯，所以我在选择的时候，我就会选择军舰，嗯，以军舰为我的目标，因为在20年前的时候，有一批这个淘汰的军舰，在那个时候呢，渔业署有跟国防部就有一个军舰造礁的计划，哦，他就把好几艘的军舰呢，被淘汰的军舰就存放在不同的位置。哦，那现在20年过去了，嗯，那我们来看看这些军舰其实现在的状况，其实我觉得还蛮好的，嗯，所以其实我的这个节目里面大部分的沉船都是军舰礁，嗯，那军舰礁我们在选的时候又要选它的深度是不是适合我们去，嗯哼，所以在这个几个条件下，我们就选了这几艘。嗯，那里面我们这48集里面有一艘比较特别，是我们在最后一集我们想去探勘，我们想去找没有人去过的鱼礁。哦，就我们来找到一艘一个鱼礁，它不是故意放的，它是一个未知的沉船。OK，哦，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时候沉下去的，哦，但我们在想它应该有过100年的历史，这是我们在这整个系列里面唯一一个比较意外的。我们意外发现一艘沉船是没有人知道的沉船。哇，好刺激哦！对，还蛮刺激的。所以原先你们的计划里面是要拍那些刻意放下去的人工鱼礁。对。对哦，但是我记得我们在看首映会的时候，嗯，那个第一集在八代湾的那个沉船，它也是一艘就是意外发生意外的沉船。对，它是意外的沉船，哦，它是韩国的货轮堡垒号，它本来是要去新加坡，嗯，但在兰屿的外海那边就遇到风浪，所以它本来是在小兰屿那边，嗯，我记得好像是在小兰屿那边，发生机件故障的问题，那，后来就勉强到那个兰屿的八代湾那边沉在那里，嗯，对，所以它是一个意外的沉船。那在拍这个过程当中，我相信它的困难度一定是非常非常高的，跟你以前所做的节目，不管是水下30米啊，或者是这个决战水中伸展台，它的难度有哪些不同？第一个，沉船的深度都很深。哦，我们以前在拍30米的时候，其实深度就30米，差不多在30上下。OK， 大部分都20几米而已。嗯，那30几已经算深了。嗯，那沉船呢，几乎都在40米上下。哦，所以相对的深度就深很多。哦，那第二个呢，因为沉船的位置，哦，大部分它的能见度都不太好，嗯，所以你要有一个能见度好的状态又更难，嗯，然后第三呢，是因为你的目标很确定，嗯，比如说我在拍30米的时候，我是一个 travel show 嘛，所以我可能这一集我拍12个潜点，哦，我挑6个就好了，哦，那我不管怎么样我都可以用，可是拍沉船不一样，我现在就是要拍它，哦，所以你无论如何我都要拍好它。Uh-huh. 就是你没有选择，我一定要拍好它。Uh-huh. 所以状况再烂，你都要去，你一定要拍到最好的画面。Uh-huh. 所以相对的，它的难度就很高。Uh-huh. 嗯，因为你的状况再烂，有烂到什么程度，挑战到什么程度，你下水多少次的？比如说我们在那个蓝屿啊，我们遇到过，就是在冬天的时候，然后那个风非常大，嗯，那整个海面是
就是那个浪，就是它虽然不是一个起伏很大浪，可是它整个海面就是在就好像在翻一样。那你在那个状态下，你还是得跳。那个船是整个被吹直的，嗯嗯，海面上没有任何船，只有我们一艘而已，嗯，因为大家都不会在那种天出海。哦，然后我们出海，那个船长还人家还说，哎，打电话说你疯了吗？你这时候还出海？那我们一样跳下去，我们一样拍嘛。哦，那像我们在那个澎湖的时候，我们其实因为跳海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在陆地上，如果今天要上山，嗯，我看气象说今天山上可能会下雨。我就知道会下雨，嗯，对不对，嗯？然后我就不去。对。那我如果山上说天气好，我就天气好。哦。OK。可是，在海上不一样。嗯。海上说我今天天气很好，我去到了海那边，嗯，可能浪不好。嗯哼。好，那假设浪很好，可是水况可能不好。嗯。就是能见度不好。嗯。能见度看起来不错，水面看起来不错，我跳下去以后二十公尺不错，二十公尺以后变得烂。哦。所以你完全无法掌控。好，那如果都很好。能见度好，浪好，天气好，可下去以后流很强啊，变数太多了，所以你很难有一个状态你可以拍到很好，然后又有深度。嗯，我们每次下去大概最多拍个十几分钟的画面就要上来。哦，那你一天跳四次，你最多只能跳四次，已经很多了。嗯，所以你累积起来，你可能只开机了四十几分钟，嗯，可里面能用的画面就更少。嗯，所以其实每一艘沉船，我们这样跳的话，大概平均都跳80次到100次。每一艘跳八十，对，大概80次到100次的次数。那你总共拍了？我总共拍了八艘吗？哦，所以你平均下来，我们大概拍了600多次嘛。哇，跳了600多次，那加上工作人员的用的气瓶人数加起来，我们大概用了2400个气瓶嘛。嗯嗯嗯，这是我们算的大概，所以它其实 是很耗费精神，很耗体力的。嗯哼，嗯哼，难度确实是很高，是我过去拍到现在水下拍摄最难的一个部分。最难的。嗯，那我刚刚介绍白叔是沉睡的水下巨人的制作人，其实他不只是制作人哦，同时也是导演跟水下摄影师。那除了你之外，还有几位其他的水下摄影师呢？我们固定还有另外一位我的助理，他也会跟我一起下。嗯，那有时候他会当第二机，然后另外当地的前导一定会跟我们下。嗯嗯。然后如果三尼王阳明去的时候，我们还会另外多一个摄影师，所以会有三个摄影师。哦，所以其实跟的主持人在不在，我们的配备会不一样。OK， 那白叔你算是主要的掌镜者嘛？ 对不对？对。嗯，在台湾像你这样的潜水的水下摄影师很少吧？如果以在节目制作的圈子来讲啦，嗯嗯，戏剧跟非戏剧加起来，应该我所知道大概3-4个而已吧。哦，3个或4个，那比较常在跳的大概顶多2-3个。嗯嗯嗯，对，因为它其实它的养成有一点难度。嗯，因为像我自己本身是跳了大概1000多支气瓶之后，才开始真正拿相机拍，然后我拍到现在已经3000支气瓶嘛。那我的摄影的时数可能超过1000支气瓶。那其实你要累积这些经验，你才有办法在水下做比较好的操控。嗯，因为水下状态真的很复杂。嗯哼，你而且我们一般在拍电影的时候，其实你在控制机器的摄影师，他其实不会跟焦的，有一个另外一个跟焦手在跟焦。哦，跟焦跟摄影是分开来的。哦，但在水下你必须一个人完成。哦，那你在陆地上你有灯光师可以帮你打灯。哦，水下灯也是你自己。哦，水下还要打灯哦？对，我都没有想到这个问题。因为阳光透过海水的时候，到了大概5-6米之后，它的红色跟黄色会被滤掉。嗯，所以开始会剩下那个红橙黄这几个都不见，就剩下绿靛紫这些颜色。嗯嗯嗯，然后再深呢就只剩下那个蓝色跟紫色这些。嗯，所以你看海为什么是蓝色的？因为它的红色黄色被滤掉，反射回来只剩下它还有的颜色就是蓝色。uh-huh. 啊，所以你到海里面去，你如果不打灯外加灯的话，你说看起来都是蓝色的。Uh-huh. 就算红色看起来是蓝色的。Uh-huh. 所以你一定要打灯，所以你要外加灯，海里的颜色才会出来。Uh-huh. 所以灯光在水下非常非常重要。很难想象在水底下还这么忙，对，非常忙，而且还要顾及到自己就生命安全的问题。那你有时候还顶流。因为流在流的时候，你就像在台风天，你撑了一把伞，你要把伞撑得非常的稳啊。
哇，对，那白叔，你刚说的气瓶哦，一只气瓶可以在水下多久啊？其实气瓶也要看你的深度，嗯，比如说你如果在二十几米的话，你一只气瓶一般我们在用至少40分钟到1小时没有问题。嗯嗯嗯，可是你到了40米的时候，你一只气瓶你可能顶多用个20-30分钟，嗯嗯，那你如果再到40几米，接近50米，那你可能只10几分钟就要上来，因为它那个气瓶你在你在比如说我们1公升的气体，哦，你在陆地上是1公升，可是你到了10米之后呢，因为它水压的关系，嗯，会变剩下0.5公升， okay， 它被压缩嘛，只剩一半了，对，嗯，所以再深就 变更少，可是你人每吸的一口气的量是一定的，对对，所以等于你吸一口气在30米你吸一口气，uh-huh，等于是你在 水面上吸4口气，uh-huh，所以你的量用的就会很快，嗯嗯，对，但相对你身体溶解的这个氮就会更多，嗯，所以为什么会有潜水夫病，就是因为你身上溶解的氮很多，嗯，可是你上升的过程太快，那个气体来不及从你的肺排出去，就直接从你的血液里面冒出来，哦，所以就会堵住你的血管，哦，对，所以其实这是为什么会有潜水夫病的关系。哦，所以危险性是非常高的。我问一个很直觉的问题哦，嗯，在水下摄影是不是那个个人的情绪必须非常稳定啊？对，哦，你一定要，就是水下其实是一个这个密闭空间，嗯，它不是我们想象中的开放空间，嗯，对人的感官来讲它是一个密闭空间，嗯，所以密闭空间就是你会害怕，嗯，所以如果你一定要很稳定的状态，嗯，那这样子你在遇到有些紧急事情的时候你才能够处理，嗯，否则的话其实大部分很多潜水意外他们都是在水下慌张之后，他作为陆地上的人类，他第一个反应就是要把脸上所有东西就拿掉，uh-huh，所以他会把面镜摘掉，那个调节器吐掉，那不行，对不对？那你就直接喝水了，uh-huh，但然后直接想往上冲，所以很多人你看有些网络上有些影片，就是他整个脸就是很惊恐，uh-huh，然后吐掉那个。然后就算旁边有人把调节器再塞回他嘴里，他还是想吐掉，嗯，所以那个就很危险，嗯哼，对，所以那就是你必须要有很稳定的心理素质。 OK OK，嗯，特别所以不止整个团队，包括了这次主持人王阳明，对，我看他也是非常稳的，欸，他很稳，那其实真的蛮比我想象中稳很多。那白叔，你这一趟拍摄这个沉船，嗯，最后你的收获是什么？当然我其实记录了很多的画面，嗯，特别有一些沉船，像八大湾沉船上次你有看过，对，第一集，对，它其实就毁掉了嘛，uh-huh，那毁掉以后它那些漂亮的珊瑚啊，漂亮的海扇啊，嗯嗯，整个船的结构啊，嗯，就不见，嗯嗯，那因为我们用了 8K 拍下来，嗯，所以它就变成很珍贵的素材，嗯，因为我们记录了它最美丽的样子，嗯哼，那其实不只是八大湾沉船，嗯，其实要很多的沉船都有类似的状态，就是它不断在改变。嗯嗯，那我们其实这一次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很完整的记录现在的样貌。嗯，那将来即使它肢解了，我们都还是可以留下当时的记录。那另外，我其实也透过这一次，其实更重新看一次台湾的海了。嗯，那确实有些海洋，跟我们想象的一样。那有些海洋不是。就是你会看到所谓人为的干扰跟人为的选择对沉船产生了多大的影响，嗯嗯，对，同样一个海域有被人为选择之后的鱼的状况跟没有其实差很多，嗯，所以其实人类对，我觉得人类对海洋的影响真的非常非常巨大，对啊，嗯，你等于是记录了一段海中的历史，对，过去我们可能很少去想到其实水下也有它的历史，对，即便是像我看到的第一集，嗯，八代湾的那个沉船刚开始它是那么美，对，那么多的海扇，对，我那时候还在想，因为当天有个小朋友问说海扇是什么，其实我当时因为 我也相当白痴， 我看到画面想说，嗯，海扇应该就是那个珊瑚吧，真的非常非常美啊，可是那个并不是永恒，对，它会因为水底下的状况，它会因为台风，对，人为或天灾，它整个就没了。那如果没人记录下来的话，真的没有人知道那段历史是什么。而且海扇它长得很慢，嗯，所以我说像在那个八大湾我最喜欢的那个地方的海扇，嗯，它长了40年才长成那样子。它被毁掉的时候，它就不会，我这一辈子不可能再看到它了，哦，对，它就永远都是记忆而已，嗯，对啊，嗯嗯，所以其实
我觉得海洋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的坚强，嗯，当然它也没有那么脆弱，嗯哼，但是我们不能把它想成说它是无只那个不可摧毁的，嗯哼，也不是说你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嗯，这个我觉得是要很大的一个省思啊，就像我们在保育陆地上的森林的时候，我们的用的力量可能比保育我们的海洋还要多很多，所以我常有时候笑说台湾的这个石斑都还比台湾的黑熊还要少，对啊，我们的那个龙王雕可能比猴子还要少，哦，对啊，可这些其实应该是很多的，嗯，对啊，所以这个是我们可能要想想一下，比如说我再举个例子，垦丁国家公园其实在第一个成立的国家公园大概在民国72年、71年左右成立，它成立之后其实富裕了梅花鹿嘛，对不对，让垦丁的生态会回来，可那是陆地上，成立垦丁国家公园之后到现在反而海洋是枯竭的，成立之初的海洋还比较好，这是一个很讽刺的一件事，我成立国家公园理论上就是要让这个生态更好，那垦丁国家公园其实 包了海也包了陆地嘛，可是它的陆地做得很好，海洋却因为就国家公园存在对它毫无影响，它只是比过去差很多，是因为有太多的人到海滩去，不是因为你不 care 这件事情，比如我们在陆地上有巡守队啊，你有去巡逻啊，对不对？海没有啊，所以你就放任大家去，因为大家都觉得海反正取之不尽用之不竭，你要钓就去钓吧，你要抓就去抓吧，所以垦丁在这过去这30-40年来，你如果去问当地人就知道，那个海洋是直接一路枯竭到现在，那现在垦丁几乎鱼很少。最近这几年有稍微好一点，但是你如果跟国外比起来，那真的是无法比啦。那真的是无法比。大部分的人除了渔民或者是他本来就居住在离海比较近的地方之外，其实台湾人跟海的距离是很遥远的，所以你会希望你所拍的这部《沉睡的海下》水下巨人，让民众们看了之后，大家可以做些什么吗？其实我想让大家看的，我不是要。我不太喜欢说哦，你一定要怎么做，你一定要怎么样。我其实比较希望大家看到很漂亮的海，然后去反思你可以做什么。我举一个很简单，大家都觉得我们跟海有很大距离，有的人觉得说我不钓鱼，我也不抓鱼，那跟我其实没什么责任。但请问一下，你去海鲜餐厅吃的时候，你是喜欢吃现流鱼还是养殖鱼？大家好像喜欢吃现流的，现流就是野生鱼啊。对对。那当大家都吃现流鱼的时候，那野生鱼当然就被捕走了。再举例来讲，你到那个海鲜餐厅吃的时候，人家说这龙虾，这龙虾是本地种的，所以 size 都比较小。你也接受啊。但是龙虾不应该这么小的、啊，没有什么叫做本地的 size 比较小，因为它来不及长大。就被捕了，对啊，因为你要吃啊，所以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这个责任，就你可以选择嘛，就是我常常笑说现流鱼是死的，因为通常现流鱼打上来就是死的嘛，那通常养殖鱼是活的，结果你吃死的鱼还要比较贵，吃活的还比较便宜，这不是逻辑很错乱吗？就所以我觉得其实我们应该要从每一个人其实都有关联、就因为我们是一个消费的链嘛，消费链里面其实我们都就好像说你不用去捕鲨鱼，可是你吃鱼刺跟吃豆腐鲨对不对，鲨鱼烟就一样啊，你是这个消费链的一部分嘛，所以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都应该可以做一些东西啦，从你的生活里面的这些想法改变就好了。白叔，你这么多年来从事水下摄影，做这个水下节目啊，很多人都说你是疯子啊，尤其是这一次啊，跳海跳了这么多次。那你对于海洋的热情，其实你也不是一开始就这样子嘛，以前你是研究生啊，那是从什么时候大海吸引了你？其实海对我来讲有很多的意义啦，从我念书开始就有不同的意义、那当然有一些故事。但是其实我一直都很喜欢水啦，因为我本身就很爱游泳，然后很喜欢水。那可是我真正接近大海是我开始潜水。
那应该是大概16、17年前、哦，我要去大堡礁拍片的时候。哦，是为了拍片才去潜水。那时候我其实不是我要下去拍，因为我们本来就有请当地摄影师，只是我那时候在想，我都要去到大堡礁了，那我不去学潜水是不是很浪费？有点可惜。对，那我所以我后来去大堡礁的前三天，我就去学了潜水，然后就去了，然后从此跟潜水开始接触，然后一直到现在。那我觉得在海里面会让人很舒适。嗯，就你如果你能够克服你自己的恐惧的话，你在海里面你会很自由。嗯哼，因为你不会被地心引力限制。嗯，你可以漂浮在任何一个泳层。嗯哼，你要在20米就20米，10米就10米，你可以在那个地方自由的活动。啊哈，对，你也不用怕，你就像超人一样。嗯，你可以在水里面任何一个位置悬停在那里。我觉得那个其实蛮有趣的，跟陆地上完全不一样的那种空间感，完全不一样。然后你跟生物的接近也不一样，有时候你会混到那个捷克群里面，像有时候捷克鱼群都有几千尾，那种捷克鱼群都很大一群。那时候我拍他们的时候，会想办法混到里面。那当你混到里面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那个鱼都在看你，觉得你是哪来的，怎么会混到我这里面来？其实那个感觉很有趣。像尾鱼也是，尾鱼有时候很大只的尾鱼，可能1-2公尺大，比我还大只的尾鱼。然后他有时候会带两个小弟跟在旁边，真的就两只小的跟在旁边，然后就从你身边游过去，游过去鱼的眼睛会转，你就觉得他在瞪你，他看你，你是谁？然后就游过去，游过去之后他会再游回来，再瞪你一次，对对，很有趣，就是海里面就是你会跟这些生物有很莫名的一个连结，然后你会发现各种的生物，有的鱼是用走路的。对，然后用走路的鱼，它是用它那个 frogfish， 它是手，它的鳍好像脚一样，它是慢慢走，而且它会要觉得不让你看到我是会动的，它会走得非常非常慢，就很好笑。就是你会看到海里面有各种的，然后鲨鱼也不是你想象的这么的凶残，其实鲨鱼，我觉得那个小丑鱼还比鲨鱼凶哦，对，所以其实海洋。因为你不知道它了，那你知道它，你进去之后，你会发现很多超乎你想象的东西。那也是为什么你后来开始做水下节目，对，哦，那也是台湾非常独一无二的节目。你之前好像印象中没有人做过这样的节目，因为它门槛高了，对，不容易。那你不喜欢的话，你没有那个热情，其实很难做下去。不过话说白叔，你当初一脚踏入了这个演艺圈，我觉得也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因为你以前研究这个卵巢癌细胞，感觉你是不是都是在显微镜的前面看那些必须放大好几千万倍才看得到的细胞啊？那但是后来你的视野整个不一样，在大海里面，你当时。身为一个研究生，你是接触到这个演艺圈或者是大众传播的圈子，什么事情吸引你到整个的大转弯啊？其实当然中间有些过程接触到这个圈子啊，但是让我会留下来这个圈子，其实我一直觉得做节目跟做实验是一样的。哦，一样的，我一直把它看作一样，因为做实验是这样的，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你会想有一个状况，有一个现象，那我想要知道这个现象是为什么，对，所以我会做设计一连串的实验，去得到一个结果，这个结果能不能来证实我这个状况，我假设的是对的。做节目也是一样。哦，真的吗？做节目就是我假设我现在想一个节目，这个节目应该大家会喜欢，那我就是这个东西只存在我脑袋里面，就跟实验一样嘛，一开始也是存在我的假设里面。好，那我现在要透过这个节目的制作，我要先去想我要怎么做。那做实验你要先设计你的步骤，你要加什么 buffer， 你要配什么的pH 值要多少，你要加什么样的 agent。 做节目也是一样，你要请什么主持人，你要什么来宾，你要在什么地方录，然后最后你会得到一个结果，那这结果是不是证实了你前面的假设观众会喜欢看，那就好像我做实验的结果是不是，这个结果是不是证实我当时的假设是对的。其实我把他们看作都是一样，只是那个时间不一样，我要得到一个结果，做实验来讲你要一辈子，你有时候做一辈子才会得到一个结果，然后这个结果如果能够被放到教科书，那你就是诺贝尔奖的等级。对，那
做节目不用，你很快就可以得到结果了。哦，所以对我来说，后来吸引我是，哎，我觉得我可以把想象的东西变成真的呈现出来。嗯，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蛮刺激的。哦，对，哇，我真的从来没有听过把做实验跟做节目这两件事情，觉得对对对，而且觉得很相像的。很像但做节目。应该是比做实验有意思多了吧，是吧？当然你做实验，其实这也是当初我转行的另外一个目的，一个原因啦，就是说做实验我们通常就是一个房间，嗯，像我们在做实验的话，我的实验室大概就跟这个录音室大不了多少吧，那我的一辈子可能都在这个房间，嗯，如果你真的要做一个很优秀的科学家，尤其是生命科学家，你这一辈子都要待在房间，待得越久你才会做得越好，对。但是我后来觉得我可能我的个性需要更大一点的空间，对，所以我就离开实验室。对，其实我觉得每一个人都会找到自己的适合的东西啦，对，那你可以去试着去找自己的要的，对啊。嗯，但是你从投入一个未知的领域开始到所谓的成功，这当中花了多久的时间？因为一般人想象中你一定是因为那是完全陌生的，你从来都没有经验的，你必须从基层，可能要从打杂做起。哦，对，嗯，其实第一个我从来不觉得我已经成功了，说真的，我不是说客气话，我是真的觉得，我觉得其实可能离我自己想要的东西，我想做完的东西还有一段距离的。但是我们可以这样说，就是每一个其实有很多要转行的人都会问我一句，对，就说转行会不会遇到困难？一定会。我说你问题是你的勇气跟那个没有，其实你做本行都会遇到困难啊，不要说转行，你告诉我你做本行不会遇到困难吗？一定会，所以转行一定会。那我转行的时候，其实已经那时候已经30。所以其实我没有办法在公司里面找到一个职位，因为没人会请30岁硕士毕业人当助理，对，太老，真的太老，我也不会。所以我其实所有东西都自学。我所有的从剪接啦、企划，然后一直到现在的摄影，其实都是自学的。然后包含我现在自己也还在学，比如说我现在在学调光。那又是另外一个事情。那其实我常常跟同学讲说，其实没有人会有必要，你当你离开学校，没有人有需要停下来教你，没有人有这种义务了。所以你要学会自己学东西。那很多东西我其实都是慢慢的从，不管你找书或者是上网，你都可以学到很多东西，所以我觉得自学很重要。所以这些年我所有东西都是自己学的。对啊。我想你从里面发现了你很大的一个兴趣，所以你会一直投入在那个里面。没错，这很重要。你一定要找到你喜欢的东西。这是贾伯斯讲的嘛。你如果工作占了我们生活很大的一部分，如果你想要让你的生命很快乐，生活快乐，那你就要找到一个你喜欢的工作。而且你要找到一个你觉得有意义的工作。那你觉得有意义的工作，就是你觉得你做了你会很开心。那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有意义的工作，所以工作真的很重要。那个你如果可以花一点时间去好好想一想你到底喜欢什么，然后确认了以后不要因为挫折而改变，因为大部分人其实很容易就是觉得哦这个是我要的，然后我做了一阵子以后刚开始觉得很顺，可是没有一件事情会顺一辈子，你可能会遇到一个瓶颈，遇到瓶颈第一个关卡你却那可能不是我要的，因为有点难，又换了一个，那再做一阵子又碰到一个关卡，所以有人一直在换。所以其实我觉得重点是你要找到一个你喜欢的，然后就坚持往前冲。任何一个行业到最后都会有不一样的那个景色，我觉得。可是当时你在大学其实你就是念生化，那其实你研究所你也是继续这个领域，所以你当时是在一个持续在同一个领域进行的一个路上。你应该那个部分当时也是你的兴趣嘛，你也想投入，对，只是你后来碰到了你的另外一个更爱的东西，也可以这么说哦，所以你会不畏困难的，对，
为他花出了时间啊等等的。我记得有一次我看白叔的一个专访，我特别把他讲的这句话我记下来哦，因为你说呢，告诉你的子孙你曾经多惨啊，对。然后你反问一句话说，为什么人的一生要一帆风顺？对，我觉得当时我对白哥白叔讲的这个话，我觉得印象非常的深刻，因为一般人都是希望一帆风顺的，讲自己的光荣记录，我以前怎样怎样多棒多棒，丰功伟业。对，可是你的想法不太一样哦。对，我觉得人就是要高高低低啊。你如果一直都我说我以前很快乐，我以前很开心，很高兴，很顺利，那就讲完了。你还要讲什么？再讲说我去过哪些地方玩吗？对，但你如果告诉人家你曾经多惨，比如说我如果告诉他们说，以前我去领提款卡，前面领钱的时候，我前面排一排人都是拿金融卡在领，我是拿信用卡在领。因为在预借现金我没钱啊，对啊。那我觉得这讲起来，那起码我现在在讲的时候，是我在讲那一个时间，表示跟我现在一定不一样。那我觉得不是比较有意思吗？所以对我来说，我常常觉得，当我们要说嘴的时候，其实跟你的子孙说嘴的时候，其实不是在说你永远在说你多去过多少地方，然后玩过多少东西。我觉得你应该有些人生不一样的体验吧。那有些体验真的是要你在很惨的时候，你才会有那个体验。就好像你在跳海的时候，你永远在那个水清，然后呢，然后状况都很好，没有流，所有东西都 perfect， 你一直这样潜水其实也很无聊。你如果碰过那个流强到那个你下去就被喷走，然后你直接被冲散，然后剩下你一个人，然后你在那个海流之下能见度只有两米，然后你要想办法回到水面，讲起来是不是比较精彩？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其实是一样的意思。我想你这辈子可以拿来说嘴的东西应该很多。目前看起来还有一些啦。白叔，那你喜欢潜水，你到世界各地潜水，你最喜欢的是哪里？印象最深的大概是哪些海域？看见了什么？其实我觉得我在每个海域都会有不一样的体会。那比如说我在墨西哥，我跟第一次跟也是唯一一次跟海豚一起游泳，那一群海豚在你的前面就整个立起来，那有的时候它在你面前是直接穿过你，然后他就在跟你玩，然后你还会看到海豚跟海豚互相在玩，就你那种感觉是很难形容，而且海豚不是鱼，你一看就它不是鱼，所以你会看出它的那个就是哺乳类动物的概念，某种灵性，对对对对。那你在海里面跟他们那是完全不同，跟水面不同。那我在墨西哥也看到黑武士，就是那个曼塔。就像红鱼一样，大概有五米以上的长度，因为很大只，整个是黑色的。然后在那个大峡谷一样的那个地形上面，在那边游。你也是很难忘。对，那我也在菲律宾，对不起，看到那个长尾鲨，长尾鲨的尾巴非常的长，很像缎带一样。所以其实这些东西都会累积起来。我很难说哪一个海域让我印象最深刻，但是我觉得生物，永远都是你在海里面最美丽的邂逅都是跟他们，对，最自然的，对，而且永远想不到的，而且你永远都不会忘掉，真的永远都忘不掉。像我一直记得长尾鲨那个眼睛非常的大，然后很萌，然后那个尾巴跟缎带一样，在你前面慢慢的摆动，超美，真的超美。所以白叔，你的下一个节目还会企划在水下的节目吗？有，我其实还有一个东西，我其实。不一定只在水，我现在比较希望做，因为我现在做完生态嘛，那接下来我想做一些历史的，就是跟沉船的历史有关的，比如我们现在找到的发现这艘未知的沉船，它究竟是哪一艘，我能不能揭秘这件事情，有意思，对，那我能够透过什么方式来揭开它的面纱，但因为我们不能触碰它，因为在文字法里面我们只能把影像记录下来，那我能不能透过影像记录去重建，然后再回去回溯资料，我能不能找到这一艘船的真正的身份，那我觉得这个是我开始会想要做的，就是跟历史有关，因为其实我们海洋文化本身不是只有生态，它其实也包含了历史，台湾是跟台湾的海洋跟台湾的历史有很大的关联，荷兰人为什么来，那大陆的先民怎么过来，
然后包括我们的原住民的南岛语系是怎么出去的，嗯，又怎么回来，嗯哼，都跟海有关，嗯，所以其实我们应该更去探索是台湾的海洋文化，嗯，对，而不是海鲜文化，对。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公共电视播出的这一部沉睡的水下巨人，它其实是首部曲，首部曲对我来说是首部曲，对对，后面其实刚刚听到白叔讲的还有好大一片可以让你去探索的，对，其实还是探索不完的啦，嗯，那台湾一直没有人做这一块嘛，到现在其实八年过去好像也没有人在做类似的水下 的素材，嗯，所以我觉得还是应该要做下去，不然我也不知道还有谁会继续做下去，这样就很可惜。那要再继续下水咯，沉船，应该会继续下水，下水应该跳到我不能跳为止，对，期待期待期待。那在此刻呢，当然我们也可以锁定公共电视的这一部，它是每个星期会播出一集，对，每个星期天的晚上九点，在公共电视，嗯，总共八集，一共八集，我们刚播完第一集嘛，3月24刚播完第一集，嗯嗯嗯嗯嗯，那我们节目播出的时候已经是四月份了，那这个节目我的印象中是会播到5月，五月，对，所以大家可以锁定，这个是非常珍贵的一个记录，对，那大家也可以到 LINE TV，LINE TV 会一直放在上面。OK OK， 所以如果大家要看，也可以到 LINE TV 上面去看。嗯，然后公司家也会放在上面。OK， 公式之家，公式家，哦，公式家，公式 Plus。OK OK， 好，那很感谢白叔跟他的团队哦，带来这样子的一个视角，让我们可以看到水下其实原来还有沉船这个议题。我们可以关心，这是过去我们从来都没有想过、没有接触过的。对，希望可以给大家更多漂亮的画面，去想想我们的海是什么样子。嗯，也祝福白叔每一次都跳水顺利，跳水快乐。谢谢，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您收看收听今天的《人生从此不一样》，也谢谢白叔分享你的人生故事。谢谢，我们下回见，拜拜，拜拜。